困扰科学家116年的通古斯大爆炸到底是不是外星人干的？威力相当于1000个原子弹，但科学家却连爆炸点都无法真正确定，现场甚至连爆炸残留都找不到。难道真是神秘力量的杰作？1928年，在库利克一行科学家深入考察通古斯地区之后，他们认为这起爆炸应当是由小行星撞击所产生的。于是，科考队就开始在通古斯地区找寻撞击之后的痕迹，比如说陨石坑、碎片之类的。然而，花费数年功夫，库利克依然没能找到他想要的证据，因此他怀疑这些证据可能是被掩埋了。原因很简单，通古斯这个地方一到夏季就会变成沼泽，当时发生大爆炸的时间正是夏季，因而也就无法形成陨石坑，碎片也就理所当然地陷入了沼泽之中，难见踪迹。基于此，库利克呼吁科学家们尽可能的在地表25米以下的区域去寻找陨石碎片。不幸的是，在过去的几十年中，人们一直没能找到这陨石碎片的存在，以至于另外的科学家就认为，会不会通古斯大爆炸另有原因？1973年，有科学家提出，这大爆炸是跟传说中的黑洞有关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有一个小型的黑洞坠落到了地球上，引发了爆炸。要知道，70年代那会儿，黑洞可是一个时髦的名词，科学界对黑洞的认知并不到位，就觉得那里拥有着无穷的力量。如今利用霍金对黑洞的认识，其实就可以驳斥这一观点。原因在于，黑洞也是会蒸发的。一般来说，黑洞的质量越小，它蒸发的速度越快，因而在还没有到达地球的时候，黑洞就有可能自己蒸发掉了，根本就造不成如此巨大的影响。1977年，科学家提出另一假说，这大爆炸的原因不是因为小行星，而是彗星，它们都能得到一样的爆炸效果，只不过二者本身稍微有点区别。相较于小行星，彗星的构成物质是易挥发的，这也是说，在它撞向地球之后，它自己也就挥发了，因而不会留下任何的撞击痕迹，自然也就不存在所谓的陨石碎片。与此同时，彗星划过天空的时候，也会让天空发生相应的颜色改变。从理论上来说，这是相当合理的。但问题在于，它还是找不到任何的现实线索来支撑。正是因为如此，2007年的时候，就有意大利的科学家认为，库利克这群人把爆炸的发生地点找错了，以至于他们迟迟找不到陨石坑的存在。他们以为爆炸真正的发生地点就在如今位置的西北方向，大概8公里的契科湖那里。这个湖既是爆炸发生的地点，也是陨石坑的证据。但根据早年俄罗斯科学家的探测发现，契科湖的历史起码有几百年了，不会是大爆炸的产物。此外，湖的内部结构也和一般的撞击坑有所区别，因而这一说法也是没有多大说服力的。